2024年了，空调厂家们能不能听听消费者的心声？我们要的不是花里胡哨的噱头，而是在制冷的同时省下真金白银的电费才是王道。还好有个真听劝的厂家 ，TCL 小蓝翼真省电 Pro 空调它来了。为了达到省电，它用上了 AI 大数据模型算法，一键可省电40%。更厉害的是，它能不断预测温降趋势，实现越用越省电。但我以为这就是它省电的全部功力，结果却发现它内部也是诚意满满。双排铜管的布局带来更大的换热面积，还有电子膨胀阀，这下控温也更精准了。通过搭载的 APP 还可以看到每天省下来的电费，这种实时省钱的感觉真爽。硬核科技也少不了，搭载全直流变频技术，实现速冷速热，开机30秒速冷，60秒速热，根本不用提前开启。它的风感也超绝，一键开启智慧柔风模式，通过13片柔风叶片，1222个柔风微孔。出来的风柔和的像住在大自然里，晚上睡觉也不用担心吵到家人。灌流风机风道创新设计，噪音低至18分贝，对家里的老人小孩特别友好。TCL 小蓝翼真省电 Pro 空调，通过58度高温杀菌的自清洁过程，让空调始终保持清洁干净，保证全家人的呼吸自由。就这外观，是不是看着熟悉又美观？提取的是涡轮发动机，设计严肃，简洁又充满动感，很符合当下年轻人的追求。现在上京东可享受政府补贴和以旧换新的活动。这款空调到手价低至1500多，该省省该花花，这样一款省电好用又颜值高的空调，入手赚翻了。